居然是你教我学车，我甚至分不清是现实还是梦境。那没事，你能分清楚油门和刹车就行了。已经十年了，在我心里那块石头，我还是落不下。你不用放下那块石头，你先把手刹放下就行。没错，我是应该洒脱，人生不过就是悲欢和离合。你学的是自动挡，没有离合。苦尽甘来，苦不会尽，你也不会回来，我也应该往前走了。你现在学的是倒车入库，你应该往后退。我一直在练习微笑，终于成为了一个不敢哭的人。你应该多练习控制离合，笑再灿烂也过不了科目三。我这一生如履薄冰，你说我能走过去吗？你现在在考试，你应该开车过去。好安静，我以为我们永远有话说的。现在是灯光考试，你现在就应该安静听语音播报。我越平静，压在我心里的难过就越多。你现在是压的线越来越多了。